哎呀，我是真的好久没回来了。哇哈！你看哪里是我小时候印象中不一样噻，朝天那么多年都没回来了。我小时候朝天门，晓得噻，批发市场。对。空中道路3层，飞机、索道与轻轨，地面3层马路，水里跑着轮船。欢迎来到8地城市大重庆。高架桥上，星星骑着机车在车流中穿行。穿楼而过的地铁把圆圆送到她要去的地方。女孩子就是不放过任何一面镜子。啊，溜个头。出租车上的肖战感受到了回家的放松。我们的3位主人公在城市的不同维度穿行。实习时候，天天在流索换乘。我以前就是挤3号线的时候被挤到那个玻璃门的边框，然后下面就是那个，下面就是嘉陵江，然后你就被贴在那儿，然后就恐高的人就会犯晕、脚软，但真的很漂亮。我记得以前他还跟我说啥子苍蝇馆馆，苍蝇馆馆。对。哎，明儿到时候我来带你去吃重庆小面，你吃了那个味道，你都感觉回味无穷啊！你吃干点加个煎蛋嘛。或者是哎哇，都是干点加煎蛋，哇，哇，口水都流出来了。明天早上我再来接你。可以，没得问题。好的。凌晨3点起床，4点煮面，油辣子、花椒粉、花生碎、小葱、香菜、芝麻酱备上，等待最早一批出租车司机顾客。小面店老板和他们的第一波顾客唤醒了重庆。老板，2两小面。我也要2两。我加个煎蛋。要不要海椒？少放点海椒。为了能吃上记忆中的板凳面，肖战起了个大早，趁天没亮，跟郑师傅一起过来。醒点喽。啊，我也要吃点吃。哇，他那家面还是可以，早我们平时早上基本上都在这儿吃。一般那个店儿几点钟开嘛晚3点钟。 3点钟就开了。哎，那时候开到下午2点半了。那还是多吃点。好来。哇，谢谢。重庆小面最早是为吃不起肉的穷人准备的，用调料调出来的味觉盛宴。高低板凳当桌椅，开宝马和蹬3轮的坐一起，这是重庆街头几10年不变的烟火场景。你喜欢吃干点？主要有时候觉得哈，那些味道啊，它对于其实那种老重庆来说，不仅仅是那种味道啊，它有时候是一种记忆，一种回忆。你不晓得，那天早晨我也在这吃面，吃面碰到2个外地的，他第一次在重庆来吃那个麻辣小面，哎呀，把他们2个骂惨了，真的记不得？就你看我现在眼睛水有点出来了。他们2个还不是一样的，2个吃得遭不住了，就是那种自个喊，哎呀，啷个恁个辣呀？吃得那种两那种质感的，是那种。我说有没有那个伤心了？我吃的那个，真的觉得。23岁的圆圆是古老的相声行业里一名年轻的从业者，重庆本土曲艺剧团原声社的元老。演出在解放碑的严启佑书店，咖啡厅当化妆间，消防通道是对词室，摆张桌子就是舞台。圆圆于正豪，掌声有请。圆圆是少见的女相声演员。传统相声中万年不败的屎尿屁粗俗梗，女生不太能说，或是她要寻找更升级的表演方式。谢谢大家。刚才主持人也说了啊，之前啊都是男生在表演，对头。现在不一样了，啷个嘛？一对女娃儿给大家表演一段。我们啊今天是讨厌。爪子嘛，你还真的当真的吗？2个女娃儿。圆圆来自和重庆相爱相杀的四川，被重庆人热情的接纳。基本功，说说都他妈这么快。说说
方有各个地方的方言。我觉得你在说废话。重庆方言相声早已存在，但在抖音上走红也就是这1-2年。之前原声社演出时，常常演员比观众多，如今终于有了第1桶粉丝。不仅合影是工作，被捏脸蛋儿也变成圆圆的一个工作项目。我又想在那里打板了。观众离去了，演员却久久不愿散场。小伙伴们走着，意气风发地讨论着。搭档于正豪声称要在解放碑的街头打一段快板儿。我给他丢两毛，来，记得捡哦，记得捡。你看后面小哥哥眼神不一般，看到没？看到了。小哥哥眼神很不一般，准备把他抓走，随时准备抓走了。来了，来了。哦，你放个碗，给你打上来。去，这个相声好比伸手不打碗。这是20多岁才有的激情。演出没有散场，因为梦想已是生活的一部分。重庆道路上坡下坎起伏不平，摩托车是最方便的交通工具。辉煌时，重庆造摩托占据全国半壁江山，称霸东南亚。重庆也因此被称为摩托车之都。机车发烧友星星最喜欢跟一帮老友一起呼啸上南山。星星想象中的自己是闯荡江湖的浪子，但他的日常画风其实是这样的。造型霸气外露的星星，其实是个典型的重庆耙耳朵。我可以说那一辈子我都没给别个梳过头。他对自己在家里的定位就是个勤务兵。真的，你看我那个光头需要梳不梳嘛？哎呦我的天哪，全部整烂了。2块，对不起的，我把你的棱角膏整烂了。你看你想吃啥子过年，快点吃嘛。哦，讨厌。你是啥子吃法？每一个吃2口都扩大点了。吃嘛呀，你吃剩下的都是我的。我每天早上吃啥子，取决于你吃了些啥子。来，过来，不要跑。听啊。嘿。 43岁的星星曾留学巴黎，现在是一家广告公司的小老板。那个是胡子油，别原来说噻，嘴上无毛，办事不牢。现在就希望你有点胡子吧，别个看起来可以得到信任。现在整了1脸大胡子过后，都成了个麻烦事了。现在都每样要保养，不然的话那个胡子太脏了哇哈，都感觉没办法出去见人的。别被星星的粗犷欺骗，其实他是个精致的糙汉。 自家阳台上，老重庆星星见证了新重庆的成长。七星岗不叫七星岗，叫七星岗。为了准备年底的封箱演出，圆圆和于正豪来老城区寻找重庆老故事。还同源楼，那个应该是后来弄的了。 我们要去出去门是不是？啊，走吧，我们去。所以老重庆母城原来都是渝中半岛那个来的嘛，它就是那个追来就相当于。一会儿打个板吧，不然打个卡，打个板。勤奋的于正豪又开始打板，但却是圆圆遇到了粉丝。人生啊！ 是，哎呀，不，别，过来就逛一逛这些景点，就逛一逛这些老城墙啊，然后就找一找历史故事，然后就写素材。咋还有粉丝？我今天没画。重庆古城门9开8闭是参照9宫八卦布局。如今许多城门已不复存在，但八卦迷宫却成为了城市特质。哎莫，好黑了。在山城。 问路是刚需，因为重庆是个让导航暴风哭泣的城市，经常导航说到了，你离目的地还有3层高架桥。那航号的嘛，
有吧？这里面收进去。谢谢谢谢。哦在山城迷宫中，有许多虫洞般的通道连接不同维度，我那个随便一个不起眼的入口都能把你带到另一个高度。来问下呀，最后一站是朝天门码头，你还 OK 吗？忽然之间，天空出现了重庆冬天稀有的金子一般的阳光。外地人来重庆的话，可能更多的都是看重庆的那种奇观，对，就是那种高低起伏的东西，你们在外地看不到。但是实际上，你到重庆来的话，你看不到太多表演项目也好，或者是特色景点也好，那种都很少。对。所以说我原来有点小吐槽个人生活的那个城市的意思啊，我都说重庆现在只那个壳壳，我们现在做的都是让它有灵魂。哎呀，把这说很高大上。我们现在做的事情都是让那个壳壳有灵魂。哎呦，这个。朝天门是重庆历史上最大的码头，它的外形犹如一艘乘风破浪的巨船。在过去的几百年间，溯江而上的外地人经过漫长的航行，看到巍峨壮丽的朝天门，就知道一个大码头到了，将有一个更大的舞台等待着自己。这边老的跟新的相汇合，这还挺奇妙的感觉。就是以前暑假的时候就会过来学画画，就住在传媒里面，这儿就后街。哇，好久没来了，我都有好多年没有来过了。有一段时间说老传媒要拆了，全部搬去大学城，其实还挺伤感的。交通茶馆，你看交通茶馆还在呢。这以前还是个网吧呢，我还在这上过网，真的过得好快。胡记蹄花汤特别好吃，每次来都要吃，现在还排队。以前我就在这上面的一个画室，复兴楼，就是我说的这上面有上百家画室吧，应该都在这里面，太吓人了。没变，其实这条路还是没怎么变，还是这个样子。对于少年时期的肖战，进入黄觉坪，就感觉进入了梦想开始的地方。修车，星星只来大渡口猫鼻梁找七哥。七哥，修警察的车吗？哎，可以啊，这儿成了特约维修点了。这儿也是他们三脚猫胯子群的据点。还是右转的时候有点叽嘎叽嘎响。刹车还响不响嘛？刹车也要响，但是没那么恼火的了。你装那个确实好看，你手上都看起像个玩具车啊。七哥听声音就能知道摩托毛病出在哪儿，是本地许多警察修机车的不二人选。才追得到。哎呀，看起好乖。星星看到一辆跟自己同型号的胯子，有种英雄见英雄的兴奋。这是两台富尔，两兄弟相见了。好舒服。哦，他改了握把的，改了个老握把。哎呀，安逸安逸。哎呦，还改了音响了，那是个享乐主义。七哥以前是老重钢的电工，是80年代就玩摩托的老炮，也是星星心目中的江湖前辈。我可以那么说，不找你的话，我也不晓得找哪个在那。几十年没变的修车铺像城市里的时光隧道，星星喜欢来这里，因为可以重温童年记忆。我踩了几脚刹车都没问题的，车子。怎么了？我专门找一天来。加工那个垫片。啊，专门找一天来了。这间维修铺以前是老重钢70年代的供销社，房子年头比星星年纪还大。喝口你的茶。你的茶是简直是有。我做这个东西随时都在抓个去。你的茶是我最想来喝的。修车是次要，每次喝七哥这缸茶，跟七哥聊天才是星星的重点。你看这的茶是让我啷个都想起小时候我们老二厂头那些工人舒服喝的那个沱茶了，喝起舒服。
有老重庆记忆的时光隧道还有很多，分布在山城之中，比如三角道的军歌书屋，曾是火车掉头的铁轨上，如今到周末是放露天电影的场所。军歌书屋有种魔力，附近的猫猫狗狗在这里玩着玩着就不想回家，所以这里有3只猫，3只狗。街坊晚上散步时会拎些伙食一起喂。在这里，你分不清谁是顾客，谁是军哥的朋友。饭点还不想走，可以留下来吃军哥做的面。傍晚时分，肖战走到了军歌书屋。哇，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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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到那个地方好神奇哦。可能那些门牌你应该很熟悉里面，像包括小水池、黄竹那边的18梯呀。啊，18梯。那里西路头。啊，所以说那些都是你就是收集回来的。对对对，它实际上也是个地名，也是个重庆一个历史一个建材。来，看那个，你肯定对那个很了解里面的方言。重庆语文儿，蛐蛐儿，丁丁妈，丁丁妈儿不存在。像我们经常口语第一句话都是不存在的一句话。啊，对了，不存在，不存在。后来我们才发现，他们拿的重庆语文其实是星星做的。大扑帕。喜欢发掘城市记忆的人们总会相遇。坐那儿嘛，在外面。来，走。哎呀，来，整点红茶。漂亮的小伙儿。小心了，标准的，有点熟。熟，我觉得有点熟。他说他觉得认得到你呀。我觉得长了一张大众脸。大家都是住到那附近的吗？还是？我不是，但是我是跟你近。像我上班的那个地方很近，但我都不晓得，以前都不晓得这个地方，看到书我才晓得这个地方的。坐噻。我觉得大家都好很有爱心，好随意，而且给那个喂狗啊那些，给狗带狗粮啊那些呢，因为那地方都是流浪狗。他们都住附近。重庆离开了好多年了。我大概接近5年了，回来第一件事情还在吃火锅那些。我昨天还吃了，然后拉肚子狂拉。我应该整点老警察。我现在还在拉，然后眼睛里还长了个麦粒肿，今儿早上起来，哎呀，恼火惨了。小面吃了对吧？吃了，今儿早上吃了。小面我觉得重庆小面确实是了。啊，我觉得那个地方很像我小时候都是，当然不是在那边哈，很像我小时候都是那种房子也是那种，都是那种矮房子居民楼，然后也是那种到晚上啊，大家都会聚到一个地方，然后来摆龙门阵，摆龙门阵，小娃儿就个人在旁边耍。我们小时候就是属于在旁边耍，然后妈老汉儿啊，都有时候摆点龙门阵，打牌呀，喝点茶呀。其实马上都像现在能够做起哈。像现在。你好岁哦？我现在啊，我28岁。所以其实我也不小了。在我们那边是当时0号他们取经，取了坐下。朋友向翔来给军哥送一本书，他俩都是重庆历史地理爱好者社团中大神级的人物。给我开瓶天府可乐噻，回来到年节了，每次都要来整瓶天府可乐。满满童年回忆的天府可乐曾经销声匿迹，近年才重现江湖。想到那个，看一下我的那个开单，可以看一下。哎，那个还是个烤火盆。可以。马上我来整哈。我跟你一起。哇，我记得我小时候，我们个人在外面都是野粑粑上面生火，然后烤红烧。讲究那个油香。不存在。军哥现在每天都在这儿吗？基本上。哎，经常都在的。哎，我觉得那种好好哦，就感觉都是回归了哈。都是啊，就周围那些熟人又多，大家都是感觉都像我们那个70、80年代那种感觉。对头。小你好，点手哦。我晓得哎。哇，那猫儿好乖啊。都是流浪猫。咪咪。高兴惨了，它开始咕咕咕了。表情惨了，咪咪。当时你们渝东那边住的时候，对哪些东西最感兴趣？其实
我们也是靠到江边啊，比如说晚上放学呀，这些江边去谈水啊、游泳啊，然后有防空洞啊，也在那边耍。我记得防空洞，我小时候的时候，其实都是一个现在人的纳凉的一个地方。只要路过防空洞，哇，那个风，就是那种凉风刺骨的寒冷。它整个来说，防空洞在渝中区的时候，包括那个啥子医院呐、后头学校啊，包括工厂，全部在里头。所以说，在那个13年的时候，整个重庆人口只有42万，但是防空洞所能容纳的人口是44.5万，所以整个来说都是一个地下城。所以很多都不晓得，原来我们小时候都喜欢装防空洞。哇，那个好带感哦，那个感觉。都是啊，有点那种地下城游泳池的感觉。而且还有那个里头的故事多，我感兴趣的话，明天都可以一起去走一下。可以。原来在外地待了10年，特别是每次过节的时候都特别。今晚的露天电影放的是意大利的《美丽人生》。那个电影都是聊父爱那些噻。对头，好感人哦！我现在大概具体已经忘了他说的啥子了，但是都记得他后面是为了他女儿，是不是？那现在想的话是父亲对你影响大吗？还是母亲对你影响大？父亲对我影响大，我老汉儿对我影响大。